请教一下哦，因为这一次农机展补助已经开跑了，那刚好黄先生他这一次有申请到补助，那我们想要了解一下，他是要用什么方式才能够顺利取得补助呢？好，因为这一次申请补助哈，我们农会这边的那个推广组啊，有帮助我们很多。那其中像最重要的是哈，我在申请前，我有去农事所那边去听讲座，然后我的讲座的部分呢，我只去听了2场，就达到了那个农机补助的那个分数。那第二个呢，我平常在种那个农地的部分啊，我有申请那个对地绿色环境补助的部分，那个部分又让我再加1分。然后最重要的是，我有加入当地的青农联谊会，那这个部分的话也是列为加分的项目，所以我在申请的时候就很顺利的申请到我们农机补助的资格。那他申请补助，他的流程是你要先去农会那边吗？还是他的流程大致上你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？好，那我们这边在申请的时候，大部分都会建议说，先申请到资格之后，我们再来谈这个补助，因为很怕就是说你先买了，到时候补助资格不符的话会有问题，所以大部分农会这边都会要求说，我们先去农会做登记，然后他会问你说，你有哪些项目是跟农机这边申请有加分的，那他就会告知你，然后他就把名单送上去。等名单送上去之后，大概其实还蛮快的，1、2个礼拜他就会跟你讲说，有申请到了。这时候你就可以按照他的规定去申请那个农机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谢谢黄先生他跟我们做这么详细的介绍。OK， 那我们谢谢他。好。